SickKids 病童医院嘅癫痫手术计划以治疗癫痫儿童而闻名，其他医院都冇有关嘅病例噶。9月24日星期四，加拿大中文电台 AM1430 由早上7点至到黄昏6点，连续11个小时直播筹款。我哋 DJ 连同香港歌手会喺 Facebook Live 做网上慈善演唱。Fan Chow 爱心洋日 SickKids 病童医院筹款日，今年我哋喺电台总部做直播，请你继续支持。慈善系立法嘅，即刻到 sickkidsfairchild.com 捐款啦 ！SickKids 病童医院，无惧挑战。